要浮出密码本。它那个字母是什么呀？是这个药品的那个名字。血脂高了如何服药？专家为您来支招，拆除油脂炸弹，健康之路敬请关注。走健康之路，过健康生活，欢迎大家收看由无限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我是季玉华。通过前两天的节目呢，咱们了解到哈，如果我们生活当中呢吃的太油腻了，很有可能呢血脂就会升高。那除了改善生活方式之外呢，实在不行的话就得用药了。那关于用药，您知道该怎么用吗？我们来看看第一个问题，关于啊服用降脂药，您觉得下面哪一种说法是正确的呢？咱们没有症状的时候啊，可以不吃药，或者呢饮食清淡哈，调整好了我们就可以减药了，或者是这个用药啊可不能够随意的停下来，您觉得哪个正确呢？小林，你身边有没有血脂高的朋友们？有啊，这个现在三高的人太多了啊。他们是怎么吃药呢？一般人现在就是没症状，他可能不太重视。嗯，但是我要是觉得这三个里面，我觉得清淡饮食就可以适当的减点药。你看昨天李教授也给咱们讲了，说最好的方法就是管住嘴，迈开腿。那其实这也是一种治疗嘛。那既然已经通过一种方法可以治疗这个病，所以说就可以适当的减药了。我觉得，连续呢，对用药这事儿你害怕吗？抗拒吗？我抗拒。但是我觉得是个病，它都有个好，都有个治，要不然咱们要那么多专家大夫干嘛使？所以没症状就是好了，好了就别吃了呗。那我们来看看大家关于用药哈、了解到什么样的程度？看一下选择是，哎，这个用药不能随意停，我们有一半以上的观众是认同的，但是呢也有接近一半的观众认为，您看啊，我们现在都已经把饮食习惯改变了呀，是不是就可以停药了呢？看看专家是怎么样认为的。让我们掌声欢迎来自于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友谊医院的李宏伟教授。来，欢迎李教授。你好。你好，你好，欢迎您。这个结果也让我有点意外啊，大多数人选择的是用药不能随意停。对，一半以上的观众、实际上正确答案就是这个。哦，太棒了、我们一半以上的观众都认识到用药的重要性了。但是反过头来说，还有接近一半的观众很有可能在吃药这个问题上可能有一些小误区了。比如说拿出 B 来，它可能有它的一定的道理，就是说我已经清淡饮食了，我是不是就可以减量了？我们想一想，我们前两天在这个问题上讨论，首先我们上的是什么？首先我们上的就是应该是清淡饮食。对，调整饮食。那什么情况下再上药？是因为清淡饮食控制还不好的情况下，我们才上的这个药，对吧？是这样吧？所以这样的话呢，说仅凭一个清淡饮食以后你就可以减药，本身是不太合理的了。这个是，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具体说我们这个病人吃上药以后，再加上一个比较好的连续的这种生活方式的改善，那大夫评价的评定的时候，评价你整体的情况有没有冠心病，有没有糖尿病，同时另外一个那个我们前两天讲的这个四个指标，我们要看你经过这些治疗以后，你的指标到底达到一个什么程度，医生来决定你是不是还要加量。如果你控制得不好，是不是要加量？还是说维持现有的剂量我就够了？再有一个就是说，如果真的控制很好，水平又降得有点偏低了，我们是可以考虑去减量。那第一个我们说了半天了，还有五位观众觉得我没有症状，是可以不吃药了啊。那好，没有症状，前面我们已经提到了，血脂就是一个血脂异常，就是一个无形的杀手，无声的杀手，隐形的杀手。所以他早期或者说你还没引起心梗什么这些症状，他就是没有症状。但是你血脂已经高了，我们又饮食控制不好的情况下，对不起，你就是要开始服用药物来控制你的血脂。那用药不能够随意停，这个是要一直坚持吃，直到医生说停，我们才可以停吗？也是得听医生的吗？一定要听医生的，因为现在我们有研究发现，
有的人服用了他汀的药物以后，没有经过医生的允许，自己就把觉得正常了，我就把药就给停掉了。停掉以后发现又高起来了，高起来再吃的时候，第二次效果真的是没有第一次的效果更好。所以呢，我们在这里也要提醒，各位这个停不停、减不减量，真的是交由你的大夫来决定。明白了，那请李教授先落座，慢慢给大家介绍怎么样正确的用药啊。其实现在好像要是有高血脂哈，医生通常会建议说什么吃他汀类的呀，还有吃一大堆降脂的药，好像这个药物分别上是蛮复杂的，是吗？是这样。我们看到血脂这上面有四项，实际上针对甘油三酯的用药的类别是不同的。那么，这个关于总胆固醇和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降低的药物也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我们作为医生来说，我们会根据您的具体情况以及到底这个指标哪一项增高了，我们来给您选择您最适合的这个降脂的药物。现在主要有几种啊？好，很关键的问题，现在针对总胆固醇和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降低这两项指标最好的也是临床证据最多的一类药物，我不知道大家听说过没有，就是他汀类的药物。听过。他字呢就是你我他的那个男性的那个他，丁呢就是三点水一个丁字，他丁类的药物，这个是源于一个国外的这个外来语的 studying 的这个译音来翻译过来的。关于这个药物呢的发现，获得过我们科学方面最高的奖励，就是诺贝尔奖的。哇，这还获过诺贝尔。而且如果说我们把这个药物连续起研发连续起来看的话，实际上两次获得过诺贝尔奖。哇，这么厉害啊，这个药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情。还有没有另外的一些药物也能够帮助我们来降低血脂里面各种各样的高的问题啊？那如果针对甘油三酯，比如说我们前两期节目说到的超高的这种甘油三酯会发生胰腺炎，那这个时候我们怎么办？我们马上就给病人服一类叫贝特类的药物，那它降低甘油三酯的幅度就要明显的高于他汀类对甘油三酯的这种干预了。那还有其他的，像早年的时候没有他汀这类的药物的时候，比如说像烟酸这类的药物也可以降低胆固醇，也可以降低甘油三酯。另外一个像什么树脂类的药物啊等等，这些很多，都可以对胆固醇也好和甘油三酯也好有不同水平的这种降低。那您刚才说这个他汀类的药应该说获得过两次诺贝尔奖啊，他这么厉害的一个药能不能把我们就是昨天讲到的那个动脉粥样硬化能够彻底给它根治掉呢？我相信这肯定是很多很多高血脂的朋友们特别关心的一个问题，到底能不能呢？那我们看这个降脂药啊，可以消除动脉粥样硬化吗？您觉得能还是不能呢？看给大家的选择如何。能，一定能，肯定能。要是不能的话，我就麻烦了，是不是？小林，你的意见呢？我觉得，我希望他能。我真的希望他能。什么叫希望？他就是能。好吧，能。这是福音呢、啊。那我们看看大家的选择，差不多占到了一半吧。这样我们看看到底这么好的一个药能不能够彻底的消除我们的动脉粥样硬化。这里是由无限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我们看看到底这么好的一个药能不能够彻底的消除我们的动脉粥样硬化啊。医生告诉您它很肯定不能。我想这个回答可能真的是挺令大家很失望的一个回答啊，但是真的是很抱歉，直到现在为止全世界没有任何一个方法或者包括药物包括非药物的治疗不能够完全消除动脉粥样硬化。我们可以拿道具给大家来介绍这个过程啊。这也是一个血管模型，这是正常的血管，对吧？这个是我们说已经有了动脉粥样硬化的这种初步的改变。这个呢已经有斑块形成了，已经有斑块，这个血管已经显得有点已经有狭窄了。好，实际上我们原来说这就是人的动脉粥样硬化的一个过程。那他汀的药物现在起到了一个什么作用？比如说这个病人从这个时候就开始吃，他就不会发展成这样，或者缓慢，很缓慢地发展成这样。这是一种作用。但是你说我们现在吃药，我们是以期待把你这黄的这块全部吃掉，对不起，真的没有证据表明这一块。这也是我们
希望今后科学家能够再给我们带来一些惊喜，能够把这个黄的完全吃掉，让它恢复到像我们青少年的这个时候的血管。嗯、但是我想，这个历程是需要很长的一个过程。嗯，对，所以咱们明白，除了管住嘴、迈开腿之外，实在不行的话，我们还得在这个小人物身上贴一个药物啊。我们让李教授把这个至关重要的降脂药，如果说给大家标志清楚，我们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的水平已经需要去控制了，先是良好的饮食方式。如果良好饮食方式还是不行的话，就得需要我们需要靠药物来控制。那到现在为止，控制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的最好的药物，我们都会首选他汀类的药物。那除了药物之外，我们在这个大自然当中来寻找一下，有没有一些食物当中含有的成分也和这个能降血脂他汀类的药物成分比较接近呢？我们让何佳博士帮着大家来寻找一下。好的，小溪，那我现在呢，这里准备了三杯饮料啊，不过是打引号的饮料。那么这个饮料，我要请我们的小溪还有嘉宾来尝一尝，这个是什么？看他们见识过没有？好，谢谢。这是老北京山楂羹，炒红果。对，嗯，来尝尝，肯定是酸酸甜甜的，是不是？没有，我是奔着甜口去的。那什么呀？有点跟咱家老北京那米放沤了那劲儿似的。何博士，这到底是什么呀？哎，那刚才啊，两位嘉宾喝到的啊，这三碗呢，其实是米汤啊，所以连续的这个口感还是正确的。那么他喝到的这一杯呢，确实是一种米啊，但是这个不是普通的米，而是我手里的这一碗红曲米。那么这种红曲米啊，它的制作呢，其实就是用普通的大米，然后在红曲霉菌的作用下，一种真菌啊，慢慢的发酵形成的这种红色。那么这种红曲米啊，可能大家想起来觉得，哎呀，这个没见过呀，这也不是拿来做饭，也不是拿来熬粥的。哎，其实啊，在我们每个人日常生活当中，我们一定接触过和红曲米有关的食物。那比如说，我这里就给大家准备了两样。这两块肉呢，其实啊，就是我们经常吃到的这个叉烧。那么可能叉烧呢，对于我们今天现场呢北方的观众朋友比较多，他们可能会比较陌生。但是另外一种食物啊，哎，大家一定不陌生，都知道的，那就是这个酱豆腐。那么酱豆腐的这个红色的来源啊，不是辣椒，其实呢就是来自于红曲米。那么这个红曲米啊，它的来头呢可是非常的大。在几千年前，我们就已经把它作为一种食物色素的原料来使用的。那么在上个世纪70年代左右的时候，日本的科学家就从红曲米当中提取出来一种物质，就发现呢，这种物质啊，它具有降低血脂的作用，那么就类似于我们刚才说到的他汀类的药物啊，那么也就是可以回答刚才小纪提出的这个问题了。在天然的食物当中，确实是存在这样的类似成分的。但是说到这里，又要提醒大家了。那么红曲米直到现在呢，它也是作为一种食物色素来使用的。其实呢，就是方便给食物染色，增加人们的食欲。千万不要马上就上市场买来大把大把的吃了。小纪，好，谢谢何佳博士的提示啊！再次提醒大家，这个食物呢，绝对不能够替代药物，该吃药的时候还要听医生的啊。对，但是说到吃药吧，其实我也得给这些患者们鸣个不平。我记得当年我姥爷还在的时候，您知道多累吗？拿一个本儿，因为他病太多了，老年病全有了，高血压、糖尿病、心脏也有问题，啊，等等等等吧。然后就每天的得把这个药，一天一种药吃几片儿，一天吃几次都得记在本上。其实连续还是一个细心人哈，还把这照片也带来了，看看这小本子上记的密密麻麻的。字母是这个药品的那个名字，就是缩写，第一个英文字母是一代号。嗯啊，哎呦，这老人家就光记啊，光写啊，都得费半天的功夫。上面您看写的是时间啊，几点钟。这真是难为老人家了。小莲，这问题啊，真是代表很多的病人的反映的病人的问题。我们就光看老先生的这个本儿，像密码本了是吧？而且我们临床上现在，你有高血压，有糖尿病，你这次又犯了一个心肌梗死，
做了一个支架，对，我们都轻易的算一下，最少的也是6到8种药。对，嗯，这一天，这还是都是在，比如说血压一个药到两个药就能控制好的情况下，你要控制不好，可能得3个药去控制。嗯，所以最少也是6到8，确实是一个很大的，特别是对老年人，甚至于两个人，两个老伴儿啊，老头老太太，互相都吃很多种药。嗯。互相拿错了的都有。哎呦，我们家一般都是我妈就10点钟，我早上吃药了吗？我爸说，我给你想想啊。是是是，我不知道大家注意到没注意到，现在你如果你要到药店里边去，嗯，都可以买到这些小药盒。药盒，对，没错，有的各种各样的啊，设计的非常的人性化，有的是一个星期，星期一、星期二一直到星期天，完了这个早、中、晚，对，甚至于4个。嗯，好，我是建议啊，如果真的是这种情况，像不要编写这种密码本了，你就把这一个星期运用一点时间，把下一个星期要吃的药，一个小格一个小格的把它分配好。嗯，比如说我早上8点钟应该吃什么，那早上起来我就翻开这个小盒盖，嗯，我就把早上8点的这个药把它吃进去。一到12点突然想我吃没吃药啊，你回来看一眼，盒空了就代表你吃了。嗯，好主意，这是一个好办法。所以我觉得这种小的东西也能帮助我们改善一下我们治疗的这种，我们把它叫做顺应性。嗯，顺应性就是我们处方了药了，但是病人吃没吃，吃的就是按照医生医嘱去做的好的，我们叫顺应性好。嗯，如果要是老漏服啊，甚至于不吃啊，我们叫顺应性不好。所以这些小的这些工具也可以帮助我们改善这种用药的这种情况。嗯，对，那咱们现在啊，有各种各样方便于大家能够记住什么时候吃，什么时候到点儿了必须要服用的一些小物件帮助我们。除此之外呢，那还要掌握一个时间。我们就说这个降脂药什么时候吃合适呢？看下一题啊，降脂药啊最好在什么时间服用？一天分为3个时段。晨起、中午、晚上，您觉得呢？现在家里面有人在吃降脂药吗？小林，没有，那就不太清楚了。但我觉得这吃药一般是不是都早上？嗯，早上事儿少，起来以后刷完牙、洗完脸，吃早饭之前吃了，要么就放在餐桌边上就直接吃了，忘不了。而且早上起来，人的身体机能消化还算正好，吸收也很对对对对。嗯，好，我们来看看100位观众们的选择。哎，选中午吃的更多一些，哪位观众选择的是这个答案？来，我们把话筒递给75号的观众。因为中午是一天的中间，你要晚上吃呢，吃完了马上就睡觉了，因为晚上你睡觉血脂就流得慢了。当然我也想他这药啊有一定毒素，不想在这个晚上吃，我是这么考虑的。嗯，您现在在吃降脂药吗？吃。那您是在什么时间吃的呀？中午。好，那我们看看专家告诉大家什么时间吃降脂药最好呢？应该是晚上。得，您吃错药。要不要调整一下吃药的时间啊？李教授，是这样啊，就是一个药物，我们决定它什么时间去吃，依据的是什么？第一部分就是我们要干预的这个机制，就是比如说胆固醇代谢。它是在一天当中什么时候最旺盛？哦，峰值最高的时候去吃药。胆固醇代谢是什么？是晚上自己合成的，是晚上最多。哦。当你睡觉的时候，你的肝脏在工作，在合成体内的胆固醇。那第二个，我们依据什么条件？依据什么原则？那就是你的这个药物，它的作用机制是在哪个靶点？这是一。再有一个，它的就是您刚才提到的。它的吸收的高峰和排泄的高峰在什么时间？他汀类药物现在都是一天一次，基本上吃药以后大概过个4-5个小时就可以逐渐的就达到它这个作用的最高峰了。所以我们要把这两个东西吻合在一起，所以因此我们他汀类的药物都是主张晚上睡前服用。这就是我们晚上服用的这个道理。那我想问一下叔叔，您总说那个药物会有毒素，那您身体是有什么不舒服吗？我听说呀，这个像他汀类药啊，对肝脏损害挺大的。哦，您自己有什么感觉吗？吃完这个药以后？反正有时候那什么，吃一段时间了，就是转为会高一些。
你身边有没有遇到过这样的情况？身边好听说过，就是吃完了后背不舒服的，后背不舒服。对，因为你知道我们说相声的胖人多，三高的多，反正隐隐约约我听过，就类似于像我这种身材的，然后吃完之后说后背疼，说不敢吃了，互相问这经验停不停，那就说停，别吃了。老连和刚才这位观众提的这个问题，都是服用他汀类的药物，非常典型的这种我们叫做不良反应，或者说是副作用不良反应。那服用他汀类的药物主要的不良反应哪两块？一个就是对肝脏的影响。但是我想在这里说，我们现在观察了这么多病人，真正到造成肝损害的数量是非常非常低的。但是肝酶增高，就是我们说的转氨酶啊什么的，这些增高并不一定就是肝脏的损害了。为什么？我们还是跟它的机理稍微的结合一下。胆固醇在哪儿？代谢合成啊，在肝脏。那我们他汀类的药物作用的靶点又是它合成的这个靶点，所以也作用在肝脏。这时候可能会导致一些它反应性的肝酶的升高。那遇到这种情况了怎么办？我们的原则，如果小于正常值，比如说正常值我们单位，比如说40单位，如果小于正常值的3倍以上，就是120以下的时候，我们可以加强观察，暂时先不用，因为有的人他可能过一段时间他就适应了，他就没事了。但如果大于3倍，你要找医生看看是停药还是减量，这要医生决定。而且你如果一旦出现这种情况了，你摸不准，哪怕是就高1倍2倍，对不起，你也先去找医生问一下。对，这事儿靠点谱。对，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刚才后背小莲提到的这个问题，也就是说他汀类我们比较常见的第二个的不良反应，就是他对肌肉的一些影响。我可以给你们举一个例子，我认识了一个，也是一个60多岁的一个老先生，因为他已经有冠心病了，已经有狭窄了，所以他吃上了他汀类的药物。他呢平时还开车，他吃上他汀，他没在意，他吃上他汀药以后呢，隔了那么2-3个月左右吧，他老觉得他这个腿疼。他一开始还以为我开车老刹车加油啊什么的，这种我年纪大了还让孩子呀什么老伴儿啊给摁啊什么的这些。后来他找到大夫了，大夫说我给你查查吧，看看有一个指标，我们叫肌酶，就肌肉的肌，肌酶是不是高。确实他肌酶也高上去了，没办法，就先要暂时把他这个药先停下来，停下来以后他这个症状随之就消失了。一旦吃了降脂药，感觉到要有一些不舒服，任何的这种异常的感觉，咱们都首先去找医生来判断一下。判断。另外我这里还要提醒一下，就是说应该从原则上讲，我们开始服用他汀类药物之前，一定要查，除了查血脂之外，我评估你需要不需要吃，还有一个就是你能不能吃。那我要先要查你的肝酶和肌酶。如果在这之前就有轻度增高了，如果还给你处方了，你还真的需要吃，你还需要吃，我们过3个月复查了以后，你这个酶还在这个水平，不跟他汀无关，是你原来就有升高。明白了，就有一个对比，这样就一定要有个对比。对，我觉得像这些副作用吧，比如说什么肩膀疼痛啊，肌肉酸啊，或者是有一些转氨酶的升高，还能在我们病人接受的范围之内。但是我听到有一个病人曾经问过我这么一个问题，他说吃了这些降脂药之后，还有可能会增加患癌症的风险。也是非常有代表性的一个问题。实际上，这个药已经是从上个世纪90年来开始，大概现在用了小30年的时间了。其实最一开始用这药，大家就已经把这个问题作为一个使用这个药物的一个观察点。你想，从1994年的第一个全世界的这种大型的大规模的临床实验结果出来，第一个就告诉我们，哎，在那个实验当中，它没有增加癌症的发生率，和不吃药的人比没有发生。好，那一个实验不能说明这个问题。那近30年来，关于他汀类药物降脂的治疗，没有证实它会增加癌症的发生率，所以到现在为止，我们给出的结论就是他汀类的药物不引起癌症的发病率增加。这个是肯定的一个结论，到目前为止已经是肯定的。那还好。我们家是这样，特别有意思。我妈呢胆儿比较小，她呢但凡有点什么病呢，是赶快就看医生，然后就开始吃药。我老爸呢就比较大大咧咧，
说吃药行吃吧，我妈说没症状了咱就停了吧，因为是药三分毒嘛。我老爸呢说那既然吃着了那咱们就减点量，做一个预防，就少吃点，咱也别都断了。你说这老两口天天在家里面因为这事儿干仗也不太合适，您说这个怎么办呢？到底是该停呢还是该吃呢？比如说高血压，比如说高血脂，比如说高血糖，这个都我们都叫慢病，快慢的慢是一个慢病，它需要拿这个药物来控制你这些，比如说血压，比如说血糖、血脂的时候，那我想这个药不能够去停，对吧？再有一个减量不减量，因为每个人他在不同的时段，他的这个代谢呀、血脂的代谢啊等等是不一样的。我还是这个原则，我们停不停药，要根据你的血脂测出来的这个指标，以及包括您血压控制的，我第一达标没达标，第二一个我如果要是给你减量了，我要评估，我给你减量了，你还能维持在这个达标的水平吗？还是说会反跳？如果已经决定你会反跳，我不会去给你反反复复的去试这件事。现在肯定一点就是血脂高肯定是不好哈，您之前也给我们看那血管都堵成那样了，满满当当的都是一些垃圾。那吃了这个降脂药之后，是不是把血脂降得越低越好呢？看看大家的意见啊，来看下一题。那您觉得血脂是不是降得越低越好呢？是还是不是呢？看看大家的选择。连续你觉得怎么办？我觉得不是。咱们保守一点说，因为我记得那会儿说高血压的时候说，当然说90、140，你真要降到60多吗？也不太好，所以我觉得血脂应该也是也一样，对，因人而异，别太低。小林姐，我同意连续的说法。那我们看看大家的意见如何啊？来看一下大家的选择，绝大多数观众认为这并不是降得越低越好啊，那到底是不是这样呢？我们来对照一下。血脂啊相对来说怎样呢？并不是降得越低越好。我们讲一讲，前面的何博士也讲过，我们也曾经讲过，胆固醇是人体内必须含有的成分，它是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必不可缺的。比如打比方，我们激素的合成一定要有胆固醇，我们这个能量的储存要有甘油三酯，要有胆固醇。另外一个，我们每个细胞膜上整个细胞的这个成分里面一定要有胆固醇，所以没有胆固醇我们的生命是不可想象的，对吧？我们说在这儿把胆固醇也好，把低密度这儿定义为魔鬼，是指的什么？它升高了以后我们叫它魔鬼。所以我们在降低胆固醇的时候，我现在更多的时候我不太愿意用降低血脂，我用一个什么词？我用控制血脂。这就中了刚才小林说的那个话。你看我们每一个指标，包括我们的血压，包括我们的白细胞，包括我们的等等一系列生理指标吧，都有一个范围。因此也就是说，你超了不好，你太低了也是不好的。那我怎么听说有一部分人是需要把自己的血脂控制得比正常人要更低一些的呢？我不知道大家还记得不记得那张化验单有一个范围，比如说 LDL 就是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这个最底下的这一行，大家注意，它的参考值，对吗？2.34是这个值，对，2.34到3.12。我举个例子，如果这个病人现在他已经得了糖尿病，有糖尿病，有过心肌梗死，放了支架了，如果他的水平是2.6，我不认为他达标了。我们就希望这种病人再吃一点他汀，如果给他能够控制在1.8左右，哇，那会更好一点。明白了，要低于就是这样的值。对对对，这个值只是针对我们没有其他的这个疾病的时候的，一个比较健康的状态。那您看刚才咱们这个题板上有一个高密度脂蛋白的胆固醇，它被咱们定义为是天使，这个天使这个值能不能越高越好呢？这又是一个非常有代表性的一个问题。到目前为止，人类啊做了很多这方面的研究，是不同的药物，没有一个药物说能够把高密度脂蛋白升高了以后又获得了一个很好的临床效果。确实发现能升高，有一部分病人就是能把高密度升高，但是最后心血管事件和冠心病的几率并没有下降，所以这些药物都没有在我们临床上真正的去使用。那有一些
这个确诊是这个高血脂的人，朋友吃着药呢，那有多长时间去做一下抽血检查？这频率周期是多少？这个人开始刚开始吃他汀类的药物，一般我们是要求8到12周，就是2个月到3个月期间，你要复查一次血脂，复查一次肝功，复查一次激酶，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第一，我们要干嘛？我们要看你服用了这个药物以后效果如何，是不是能够达到我们希望的值，这是第一点。第二，就是有没有你自己没有症状的不良反应，比如说肝酶增高了，或者说激酶增高了，但是你自己并没有感觉这种情况。如果说这种检查都是合格，以后每年复查一次。明白了，就一开始的时候是2到3个月，2到3个月，再往后就是1年1次。对对，当然这前提是没有不良反应。那这些数值咱们自己好像都得记好是吗？或者就医生写那病历本都得写好，咱就得带着吧。对，这又提到一个我也非常每次都想提到的一个问题，就是如何提高我们的就诊效果。就拿我们一个单纯没有其他别的病，就是单纯血脂高的病人，我都希望这个病人拿到我展现我眼前的病例是一个连续性的病例。如果要说小莲，咱们就拿你，你有一天如果说到我这来咨询我，我都想看到你当时18岁入大学的时候体检的时候的血脂，我都想看到。那你在每年体检也好，或者3年1次体检也好，你都给我留着，我就会发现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高的。这个时候如果你要同时能记录你的体重，记录你的腹围，我自己都能就拿着化验单我都能教育你，你看见了没有，你胖了以后大概1年左右你的血脂就高了，都能说明这个。再紧接着如果你真的是需要吃药了，那我你吃这个药的时候，包括我们提到的正性作用如何，能不能降到正常，第二一个就是有没有不良反应。我希望是一个连续性的，如果你能够给大夫展示这个，包括高血压，包括高血糖，所以这些我有时候我就想，我们有时候说子女去孝顺老人哈，怎么做？我们都会电脑，对吧？回去给老人比如有高血压，跟老人打个 Excel 表。哦，哪一年的？对吧？多少？这个在他的血脂化验那一年是多少？给他记录一下。哎呦，真是！其实我觉得这个比买好多东西可能管用啊。对对对。让他一下就展，他说不清楚有的时候。他这样一下就可以展示给医生。这样大夫也很准确，能够判断。非常准确。其实咱们这一连几天提到了非常多的一些重要的内容，都和降血脂是有关系的哈。最后咱们再结合这个题板，来给大家总结一下哈。那首先呢，我们可以看到上面4个这个红字，这4个红字代表的是什么？是我们常规体检当中有关血脂的4项。我们千万以后不要说，我血脂高了，只这一个甘油三酯。这里边有4个内容。那直到今天我们讲到了现在为止，其实对我们机体最严重的也是最常见的一个血脂的异常是哪2个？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和总胆固醇，对吧？这两个指标。那紧接着就是说，针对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我们的方法是什么？首先是什么？良好的生活方式，管嘴迈腿，嘴和腿很简单，就是坚持下来，不太容易，但是要有毅力。如果不行，我们也不要惧怕使用药物。那他汀类的药物现在已经给了我们很好的证据，告诉我们对它是有效的，这是一大块。那么另外一大块就是甘油三酯，那它主要的原因是什么？跟饮食吃得太好了，吃得太好了。还有一点，糖尿病的患者要重视甘油三酯和高密度脂蛋白糖。另外，如果甘油三酯太高的话，还会引起要命的胰腺炎。所以我们想把这个整个的贯通起来的话，把它就没有了。哎，这个小模型就变成了一个小笑脸了。希望大家都能够把自己的血脂控制好。您说啊，其实这些我都知道，但做起来真的很难哈，尤其是管嘴和迈腿这一块。那我们已经给大家提示应该如何运动，那在管理自己的这个嘴上需要注意的事项，我们让何佳博士来和您说明去。好的，小季，那要正确的选择这个饮食啊，我们就需要知道哪一些食物它的胆固醇是可能比较高的，所以呢我给大家列了几点。首先第一个，这个大家都熟悉的
动物的内脏，它的胆固醇啊可以说是相当的高。那比如说啊，包括这个心啊、肝啊、肾啊，还有这个肠啊、肚啊，所有的这些内脏，它的胆固醇都是非常高的。而在这些内脏当中啊，最高的就是动物的脑组织啊。那比如您如果吃上100克的这个猪脑，因为我们每天需要300毫克，接下来的这10天你都不能够再摄入任何的胆固醇了，稍微吃一点就超标了。那么第三类啊，禽类的蛋，特别是蛋黄这个组织，它的胆固醇含量也不低。这个鸡蛋当中啊，在蛋黄里面它也有可以帮助降低胆固醇的卵磷脂，所以呢，正常人我们每天吃一个鸡蛋包括蛋黄是不会引起任何的健康问题的。第四类，海产品，来告诉大家，这就是大的这个食物种类当中啊，总是会存在一些例外的一些水产品，比如说鱼子，我这个胆固醇特别特别的高。另外还有一些干制的，比如说这个虾皮儿、小虾米，它的胆固醇也是非常高的。那说完了这几样胆固醇高的食物，现在我们就要来看一看哪些胆固醇比较低。这里是由无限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说完了这几样胆固醇高的食物，现在我们就要来看一看哪些胆固醇比较低啊。首先呢，大家看我手里拿的这个苹果，还有这个小油菜，那么这两样它们代表的呢是所有植物性的食品啊，不管是这个蔬菜呀、水果呀，还有豆类啊、粗粮啊，这植物类的食品，那么它们的胆固醇是多少呢？都是零，因为胆固醇只存在于动物类的食品当中。那么另外呢，特别想要强调的还是这个烹饪方式真的是影响太大了。那比如说像这个带鱼呢，哎，如果是新鲜的时候，它是属于一个低胆固醇的食物；如果你油炸了之后，它就变成一个高胆固醇的食物。